车以后，你想砸了车砸了房，现在要那大凉啥全部都是了，窗户往里头都塌下去了，个么都。要现在等了半个月了，现在我的车跟那还给电杆底下搁着嘞，然后那个房电杆还给它倒了嘞，一个电杆断了3节。4月12号，咱这全省有一次大风，叫保险公司，包括咱的人也都去看呐。最后咱们反馈过来的是，这个客户家要了6万块钱的赔偿。找他修是不是？我跟他也说了，我说你要是不想修，你可以咱商量多少钱，俺租店算个6万么的。他修车也好，或者修房屋也好，到底需要多少钱？我觉得这个有理有据。如果说咱们对于他提出来的这个钱数有质疑，你是否同意帮你把所有的东西修好就可以了？同意，可以，同意。您刚刚又说到了另外一个砸车的电线杆，那个电杆产权不是通衢县供电公司的产权，它属于通讯公司的电杆。这个是联通的，对对对，那个杆这个是我们供电公司。供电公司的。对对，它这个线跟那4个车皮上接着嘞，这个一刀把它拽倒嘞。它的用途是往底下下这个，它的地下线。产权虽然是通讯公司的，但是你们确实在人家那个杆上架的有线。赶紧把这个隐患呢，赶紧给它排除掉。我不要什么，你赔我什么钱？你把房给我修一下就行，把我的车也给我修一下。旧杆已经拆除，装的新杆，安全隐患已排除。车子联通公司会给我维修，房子的话等房屋鉴定之后会做出维修。谢谢小林帮忙。